来，先打呼给我看一下。哎，打不出来了吧？哎，打不出来了。Later， 还有没有很多人打呼啊？你这个姿势就打不出呼了，你打给我看一下。你就打不出来了。牛逼！我凭这一招，在疫情的时候赚了不少钱，我就这样拖着它，所以它就会有瞬间想睡觉的感觉。打呼的人也是一样的，打呼的原因除了呼吸的问题之外，枕头是个很关键的。比如说很多人失眠，或者很多人睡觉打呼，对吧？就设计个这样的枕头，像我的手一样的，只是把我的手变成一个枕头。那边市面上有没有这样一款枕头？当当当当，今天这个枕头就已经设计出来了。这个是个什么枕头啊？这个地方睡得好舒服呀，好轻松。这个是什么枕头？这是我亲自设计的枕头。所以你看我们的枕头怎么设计的？刚好这个地方有个点，卡在这个地方，刚好像我们的手指枕在上面一样的，然后把头放这个凹槽的位置，去感受同样的感觉，感觉舒服。刚好这个头，这个脖子卡了这个位置，好舒服。我们和市面上所有枕头最大的不同在于这个点，这个地方刚好有个凸点。好，我们轻轻一垫，严丝合缝的，头就很有安全感了。枕头嘛，对，所以它枕的是我们的脖子的区域，让脖子放松，一放松身体就全放松了。你现在打呼给我看一下，是不是打不出来了呀？所以你看这个枕头又可以解决睡不好觉的问题，又可以解决打呼的问题。他只要这么睡上一晚上，躺着一点都不想动，第二天全身都是放松的，而且脑袋特别清醒。希望大家都有能力去睡一个好觉。对这个枕头感兴趣的，在评论区666。